而再来看到民进党呢，见到最近柯文哲的民调急起直追，发动了空战攻击，调出了柯文哲以前说出了这个服贸的相关议题，甚至呢也把柯文哲国政当中提出要重启服贸跟对岸的谈判，没想到这个柯文哲呢却讽刺民进党又把狗放出来咬人了。那么很多民进党立委哦，就算民进党没有养狗，那柯文哲也回击，难道自己要装可爱有风度吗？早就想把他们踹下去了。最近有在做那个表了，就是说哦，每个部位首长，请这个长相看起来 priority 最高的是谁？我等一下再跟你讲。好，我已经想好了。副手人选都还没个谱，先拟定内阁名单。民众党总统参选人柯文哲自认选情看涨，服贸争议成为蓝绿夹杀对象。如果蓝绿一起打，我就表示我有什么事情做对的。赖清德当医生的时间太短了，我们常常在处理临床的问题嘛，所以那个逻辑会不一样。我最气民进党什么？常常是嘴巴讲一套啊，做另外一套。我说你现在是副总统，你要不要去把立委会的资料全部撤下来？在点名副总统赖清德，只是前一天柯文哲以狗主人开酸，绿委洪胜汉再以民进党没养狗还击。他们有养人，我还是很反对那一种哦，一大堆什么1450侧翼名嘴这样，你遇到人还要装可爱，还要装那个有风度，他早就想把他踹下去的。柯文哲错了，我们不会把这个民党的干部当作是狗，不要再动不动就把跟你意见不同的人当作是狗。不止跟绿营隔空交火，就连国民党侯友宜也一箭射向柯文哲。民进党以及柯主席都跟蔡王花连结在一起，一起反对服贸，麦琪怎么变来变去？比民进党务实多了，他一定要这样吧，因为有三组人嘛，所以一定要把其他两个化成一组嘛，这样凸显他的不一样。不给蓝绿好过，柯文哲左右开弓，随着民调走高，确实让他打出自信来。照这个趋势下去是有机会赢的，赢的可能性是还蛮高的。TVBS 新闻华少平、李晨佑、林平宜台北南投采访报道。另外一个空战议题就是核能到底要不要？先前呢，国民党总统参选人侯友宜多次强调核能是他的选项，但是核四到底要不要重启，似乎还有点语带保留。倒是民众党的总统参选人柯文哲就说，应该要把核四总体的来体检，如果确认他是不 OK 的，那么大调重练。那电价又看了一遍，不用核能。费用太高了。面对核能问题，柯文哲不闪避，直接切入最棘手的核四重启。核二、核三一定先延役的，这第一点。第二点哦，那个核四真的就要再体检一次了。不止主张核二、核三延役，连核四都要检查彻底。但除了解决用电问题，似乎也别有用心。侯友宜基本上对核四还并没有清楚的一个表示他的态度。蓝营的选民会比较重视缺电的问题，对柯文哲而言，他觉得说或许可以趁这个机会哦来去竞争哦这个侯友宜哦本身在蓝营的一些选票。想争取泛蓝青睐，核能立场明确表态，侯友宜自得设法稳住基本盘。就专家了。像是25号在彰化一场座谈会上，针对中小企业主提出的缺工问题。侯友宜就提出可开放对岸交换学生留台就业，却再让绿营逮到机会。草率的开放中国交换学生留在台湾就业，一昧讨好中国，势必严重冲击国内就业市场。台湾目前有许多传统产业面临到高龄化断层，民进党不要再度挑起意识形态的对立。反批绿营爱挑对立，同一天赖清德就穿着挺台湾外套出现在棚拍影片里。要有力 ，pose 要像007。社群时代里，除了国政议题，拉拢年轻族群也得比别人更有心。TVBS 新闻陈佳慧、周一峰、叶峰伟，台北南投采访报道。好，蓝绿白的空战议题交锋，今天我们政治一点名内幕全透明，再度邀请到我们秦哥来到现场。新话好，各位网友大家好。好，秦哥，我们刚刚可以看到柯文哲不管是核四啊，或者是对服贸的议题哦，不管是谁攻击他，或是抛出议题，这个招式一招又接一招。我自己认为他近期是不是这个左打绿，然后右抢蓝选票呢？你怎么看？我自己观察，他有一套左右开弓，然后双管齐下的战法。对，那。这段期间哦，4天的假期，其实选战还是很热闹。虽然
这一次的选战这一波的一个攻势是从民进党发起的，我们可以从刚才的新闻可以看到，他特别是从这个柯文哲的所谓的国政牌白皮书里面找到了一个他想要重启服贸的这样子一个主张。不过这个国政白皮书并没有公开，那可是民进党可以看到他一个策略上的一些转变，之前是打侯友宜，这次现在是打柯文哲。可是虽然隐性是由民进党来点的，可是整个后续防守的一些议题走向的一些攻势，却还是由柯文哲来发动。他发动的就像我刚才提到的所谓的左右开弓、双管齐下，他怎么做？一开始遇到的一些攻击，柯文哲并不会去回避，而是主动应战。而且主动应战的方式，他会用更激烈的一些言辞去做反击，哦，就是所谓的放狗咬人啊，对，然后他要把他踢下去啊，就充满情绪的字眼，对，他这样的一个做法其实是很聪明的，他就在激发所谓反绿的跟挺绿的一个对立，哦，那目前萨卡都的一个状况，至少有60%的人是反。不喜欢民进党的，就是还是去年九合一，不讨厌民进党的氛围还是存在。有这60%当基础，他已经立于不败之地。哦，用一些比较激烈的言辞之外，他还是有一些理性的一些诉求。哦，他就拍了很多短影片。其实他的短影片里面讲得很清楚，为什么要重启服贸？重启服贸，按照柯文哲的说法，哦，他认为以台湾目前对外的出口43%是对中国大陆。然后另外出超每年有1000亿美金哦，大概3兆新台币哦，每年有这么大的一个出超的一个比例，那是不是他认为啦需要跟大陆来进行进一步的谈判或是说法，然后重启服贸？这他当然还没有确认，可是他觉得他有这样的一个想法，来为台湾民众获取更大的一个贸易上的一些利益。他提出这样的一个诉求，再加上之前的一些攻击性的一些谈话，双管齐下，左右开弓，哦，就是把整个议题就虽然不是他主导的，可是防守他的一些后续的一些选战的走向，他就可以完全主导。这个很明显可以看到他的策略，到目前为止这4天虽然是以攻击他为主，可是话题还是围绕在他身上，可以说他是有发挥他宣传的一些功能功效了，对，所以看得出来柯文哲不管是被民进党攻击或者是在抛议题，像是刚刚秦哥我们新闻当中有看到核四这个议题啊，或者是服贸这个议题，过去我们印象当中这都是蓝营擅长的，但是现在柯文哲频频运用这些蓝营擅长的政策元素，那么这个不管是深蓝浅蓝还是中间偏蓝的选民，是不是就很容易被他吸引？我们发现现在柯文哲在选择战场上面其实有一个很明显的趋势，他是对准的是国民党阵营，包括了服贸跟核四这两个应该是国民党比较熟悉的战场，可是柯文哲他抢先发牌，那发牌之后他就会压缩了国民党提名侯友宜的一个政策论述的空间，或是政策主张的一个空间，那使得那如果你不想跟着柯文哲，或是让人家认为跟着柯文哲的脚步后面走的话，那侯友宜他能选择的政见或主张就会相对来说被压缩，会变得比较少。不过他今天倒是有提出一个新的政见，就是说中国的交换学生他主张是可以在台湾留下来继续工作，这个目前是限制的。不过这个主张目前还没有引发特别的讨论，当然民进党有一些攻击啦，因为要巩固一些基本盘，他们有一些攻击，这个后续我们还会持续观察。不过大家针对两岸的论述跟讨论看起来还是聚焦在服贸，那另一方面核四的这个议题更是国民党在 马政府甚至更早之前国民党主导的一个话题，那柯文哲今天竟然就又率先抢出来，是说他甚至是提到核四不排除他要求啦，就是进行重新体检。对，那他主张的理由是因为核四他的这个新建的这个整个经费是3000亿新台币，等于我们每个人要分担1368813688元，从小婴儿到100岁的老人都要负担这笔钱。你把核四建好了不用，感觉好像怪怪的，对，这么大一笔钱，所以他又抛出了一个这样子一个论述。这个论述是不是该由侯友宜来提出？我们应该理想，我们认为是这样，可是是柯文哲提出来，这其实是感觉是在挖蓝的支持者选票，挖呀挖呀，也会边缘化侯友宜。
确实，所以秦可以看得出来，这一波周末呢，其实政治的攻防上面非常的热闹，特别是柯文哲可以说是掌握了自己的选战节奏。但是我还想请教，就是明明现在民调看涨喽，节奏也打得不错，不管被攻击，立刻就影片回击，但是传出他要退选，不排除有这样的情况，这又怎么一回事？这是前几天一个政坛热烈讨论的一个话题，怎么柯文哲突然说我不排除退选？可是这句话其实不是柯文哲说的，这是柯文哲在接受一个当然就是立场比较鲜明的政论节目的主持人，他询问他的问题是说你会不会排除退选？柯文哲回答是说那你要拿出理由，这是一个现场的还原，是实际的情况是这样，就是整个语境的脉络。对，可是他抛出这个话题，就有很多人提出了所谓的动机论，说柯文哲这么聪明的人，他不会随便讲话。其实柯文哲常常随便讲话，这是他的性格啦。对，他们说，如果是提出这个不排除退选，有两个可能，一个他们想要柯文哲想要去跟譬如说国民党或是郭台铭阵营去争取整合或合作或要资源，就有一个回旋空间。然后另一个就是 TVBS 的民调，柯文哲攀到第一，那你退一步，是不是也可以减少一些蓝绿之间的一些对他围剿的这样的一个炮火？就是很多人有这样子的分析。不过我有特别去问柯文哲身边的幕僚，是说大家都想太多了。这个真的是柯文哲的一个直球对决、求来就打的这样的一个个性哦。主持人挖坑让他跳，柯文哲就跳了。那不过他的确这句话说不排除退选，不是柯文哲说的，是主持人说的。那柯文哲说是需要更多的理由、那后续当然幕僚要帮他做出一些相关的一些澄清啦。不过根据我的了解，而且跟幕僚之间的这个求证，在整个选战的过程当中，所谓的退选，包括讨论或是开会或是话题，从来没有出现在民众党的整个开会的过程当中，这个从来不是一个选项。确实，所以其实幕僚赶快跳出来澄清，这个要看前后文啦。是，主持人问什么问题，那柯文哲去做什么回答，甚至幕僚不晓得是不是私底下也会觉得说啊，主持人怎么这样问，然后主席也这样答，真的可能幕僚已经习惯了，幕僚已经习惯了，幕僚已经习惯了，就柯文哲的风格了。对，但是我们线上很多朋友都在亲耳就说，这次当选总统是不是要拿到45%-48% 的选票呢？以萨卡都的有一个公式就是4-3-3，是4×3×3×，谁拿到40%谁就当选。所以现在各方阵营，赖清德当然看准的就是这40%，以民进党的基本盘可能是有40%的情况之下，他不要犯太多的错误，就是40%。是，刚才提到这个4×5×8。太高标了，不需要拿到这么多票，可能40%在今年的选战，如果未来几个月还是萨卡都的态势的话，可能会像青儿所说的这个4×5×4×8，但是布里按照他过去看了多年选战的经验，4×4×4×就是门槛了哈。好，那谢谢大家跟我们讨论，但是我们刚刚看到了柯文哲，那其实也很好奇，侯友宜这个周末又在忙什么呢？侯友宜没有闲着他这个礼拜这四天假期其实过得很充实，他从4月23号，就是从上个星期五，他已经开始有一个很快节奏的一个下乡的一个行程，连续三天，他去了三个县市，拜会了三个县市的议长，包括了新竹，包括了桃园，不好意思，从桃园到新竹到彰化，那当然地方议长就代表地方势力，也代表地方的整合，所以侯友宜在这三场去见到了议长，而且拍到了合照，表示地方势力有整合的一个成功的这样的一个味道，特别是昨天他到了彰化，因为彰化的议长谢典麟在这一次所谓的国民党初选里面，他挺郭的这个节奏啊，然后就是表态挺郭，非常非常的等于是大将之一啦。那结果在昨天，侯友宜跟谢典麟有拍一张合照，后两个人握手，谢典麟也承诺会帮忙，所以看得出来。整合在彰化这一块是有让侯友宜松了一口气，不过今天他到了南投，南投另外一个大将叫何胜峰，对，也是南投的议长，这个更是挺郭旗帜鲜明。他因为当时国民党的初选结果出来了，就是侯友宜嘛，结果何议长就直接退党。
是。那郭台铭这几次下乡也都有跟何议长有碰面，至少去了两次南投。那今天大家都在观察，侯友宜去南投有没有见到议长？结果议长出国了。啊，看起来好像是一个软钉子的感觉。也可能是刚好的行程上的一个安排。那我们也有访问到议长，议长是说，回来再见，只要见面都不是问题，可是要等他回来，就我们就后续观察看看，侯友宜他在地方势力上的一些整合，特别是南投这一块，其实还有云林、还有屏东这几个县市，我们都会在观察。对。好，那我们谢谢傅里有听我们这个政治内幕说分明啊，非常迅速爬梳了端午连假四天蓝绿白各个总统候选人的动向哦，他们三个都很辛苦。确实，像是赖清德就是希望可以掌握433这个格局，不要再让对手超越，最好自己可以扩大。他就是抛牛肉政见。对，就是那个失效2.5万的这个补助，这个是他们都有他们的选举策略上的一些考量。对，然后另外一方面呢，柯文哲虽然饱受这个民进党的福茂攻击，立刻影片啊、论述啊全发，那有退有进，也说不排除退选吗？但是后来也被启明哥求证，这个幕僚说没有啦，那个是主持人问话，对，然后他回话，不是一个选战考量，真的是天外飞来一笔。确实，但是随着时间接近，明年的投票日2024的大选会越来越激烈，我们要持续请大家锁定我们的政治一点名内幕全透明。最后，我们要邀请我们的编辑大大、制作人大大来帮我们上一下启明哥的 QR code， 欢迎大家呢一同帮我们扫描一下。谢谢大家，启明哥的 QR code。因为有一些我个人的一些观察，可能在电视新闻它没有办法完整呈现，我就会自己在这些个人的一些平台上面去做一些论述或做一些看法的一些表达，希望大家多多支持。是邀请大家就是扫描一下，或者在脸书上搜寻樊启明老兵台前幕后采访幕后的政治内幕跟秘辛，就要锁定启明哥的粉专啦。谢谢大家，谢谢启明哥。谢谢。好，继续我们带线上的朋友来关注到，今天凯道也非常非常的热闹，出现了这2位人物，可以说是最近在网路上面声量啊、直播啊人气满满的，就是馆长以及黄国昌了。今天两个人在凯道前面合体，其实就是为了宣传7月16号他们要来合体游行。但是这游行的名目到底是什么呢？原来他们要批评民进党政府没有解决司法改革跟居住正义的问题。但是呢，这看似为民发声的游行抗议宣传活动，却被对岸的政治局来直播这整场游行了。而根据了解呢，这政治局可能跟中共的宣传系统还有共青团呢是有相关联的。外界就认为这样被他们直播宣传，是不是也是某种程度上的抹红呢？另外一方面，大家也想问，这两位可以说是 YouTube 界直播界的 KOL， 办这场游行会不会邀请3位的总统参选人？他们都说会发出邀请，并且是公民的邀请，随时欢迎3位候选人来参加。你现在是抱着什么心情走上总统？复杂，还不知道怎么说。前立委黄国昌与网红馆长陈之翰一步步从台北宾馆走向总统府，要邀请蔡总统出席7月16号在凯道的游行集会。只是话才讲到一半，请你们尽速离开府前，请你们尽速离开府前，让民众得以通行。废除集会游行法，正是民主进步党当初在2016年的时候执政的主张。7年过去了，请问说好的废除集邮二法呢？他被民进党执政后未履行选举承诺，两人更喊话这次游行不是帮谁造势。我们会公平的邀请3位总统候选人一起来参与，也回应这一场集会的诉求。此前柯文哲表态出席，侯友宜则说会力挺。他个人是一定支持，国民党家大业大。也许他们的考虑很多啦，但是我觉得他们竞选来说，我觉得他们的敏锐度真的慢半拍。馆长近期也拍摄 MV 上线不到2天，点阅数突破52万。歌曲歌词点出绿营执政缺失，画面设计则把蓝绿都纳入。黄国昌也有客串，只是过去两人都曾公开挺绿。找馆长帮忙的时候，求着要上馆长直播的时候，是这种态度吗？但是你们前后的嘴脸变化得这么快，
我作为馆长的一个朋友，我在旁边看的都不忍。如此一来，这算是愿意帮柯文哲吗？他就是一个没钱的人，我光是这一点，我觉得我们就觉得他，我们应该帮助他了。战神合体馆长要召唤对民进党失望的人上街头，碰上选举各方的盘算恐怕没这么简单。 TVBS 新闻崔仲勋都听听才报道。七月十一起站出来，在凯达格兰大道向这个政府发出我们的怒吼。即使是麦克风杂音都挡不了前立委黄国昌在总统府前的怒吼。七六大游行，他再度携手网红馆长上凯道，执政党严阵以待。这个议题是再去怎么努力，再去怎么要求政府，一点都不为过了。中共介入2024台湾大选是铁一般的事实，他会集结所有反民进党的力量。像这一次黄国昌所要办的反政府的游行，就由共青团来帮忙宣传。诉求公平正义的大帽子下，背后动机衍生阴谋论。有网友翻出脸书粉丝团政治局转贴黄国昌宣传直播，嘲讽共青团都被国昌老师感化了。虽然底下留言没有因此将他戴上红帽子，但也质疑黄国昌为何明明讨厌中共，做法却让对岸开心？还是说讨厌民进党胜过讨厌共产党？战神让中共吃点豆腐又何妨？更担心他的政治判断反而让大陆渔翁得利。黄国昌又是亲绿，那以绿打绿这样的一个逻辑操作，在新闻的一个惊爆性上面是比较明显的。你就硬贴他抹红的一个标签，或者是黄国昌是红的来讲话，我觉得这个逻辑太过跳痛。点入被点名的政治局 slogan 是充满禅意的解局还需局中人，最终名单也只有少少的三个青蓝网页。他跟共青团可能有那个间接的关系，他也可能是低级红高级黑，利用对方内部的这种不同群体的这个认知，他来加速这个分裂。上街游行执政者一定是受伤最大的。当他提出批评的时候，执政党民进党就没有办法接受，然后带这种风向，我觉得也是没有必要。选前大游行，网红发动的陆战、网络空战已经起风，对选战造成的后果，蓝绿白精打细算，绷紧神经。TV 新闻刘立成、林佳慧台北采访报道。TVBS 新闻直播回到 YouTube 频道了，提醒您每周一到周五的晚间7点到9点，由新化主播为各位新闻化重点，记得一定要来参加直播。